标题：如果我是家里的大厨。大纲：引言，描述我对烹饪的兴趣和热爱，以及假设我是家里的大厨的情景。烹饪技能展示，介绍我在厨艺方面的才华和技能，以及我会做哪些美食。家庭关爱表达，表达我会通过烹饪来表达对家人的关爱和关心，以及我会如何让他们享受美食的过程。与家人互动，描述在我成为家里的大厨后，我和家人之间的互动和交流，以及这种亲密关系带给我和家人的快乐。结尾，总结我作为家里的大厨所带来的乐趣和意义，表达对烹饪的热爱和对家人的爱意。完整作文：如果我是家里的大厨。每当我看到妈妈在厨房里忙碌的身影，我都会感叹，如果我是家里的大厨该多好啊。我对烹饪充满了兴趣和热爱，如果有机会成为家里的大厨，我一定会给家人带来美味的享受。首先，我拥有一定的烹饪技能和才华。我能熟练地制作各种美味的菜肴，包括汤、面、炒菜等等。我还喜欢尝试新的菜谱和烹饪方法，不断提升自己的厨艺水平。如果我是家里的大厨，我会每天给家人做不同口味的美食，让他们品尝到不同的味道，满足他们的味蕾。其次，作为家里的大厨，我会用心烹饪每一道菜，并通过美食来表达对家人的关爱和关心。我会选择他们喜欢的食材，制作出他们最爱吃的菜肴，让他们在美食中感受到我的爱意。我会用精美的摆盘和独特的装饰，让菜肴看起来更加诱人，让家人对我的厨艺赞不绝口。与此同时，我也会享受和家人一起用餐的时光。在餐桌上，我们会互相分享生活中的点滴，交流彼此的心情和感受。我会倾听家人的故事，分享我的快乐和困惑，增进我们之间的感情，让我们更加团结和融洽。作为家里的大厨，我会用美食和爱心来照顾家人，给他们带来快乐和幸福。我会用自己的热情和才华，为家庭带来更多的美味和温馨。因为在我心中，家人的健康和幸福永远是最重要的。